很多朋友都说我从来不介绍我自己，那我就介绍一下吧啊！大家好，我是农人家三嫂。大家好呢，我是小汤圆。Hello 嘞 ，Hello，Hello， 嘿嘿 ，Hello， 我是小汤圆。今天太阳出来了，我们要上山去捡茶籽，因为前段时间都下雨嘛，我们就一直没去捡。现在太阳好了，那山上呢也好爬一些，主要也没那么滑嘛，干净一些，好捡一些。我婆婆已经上去了。我们家那个茶籽呢是那种小籽的茶油，很小很小个的，就是很老很老以前的那个品种。我们都是等它自然成熟之后呢，脱落掉到地上了，我们才去捡回家。然后呢，有一些地方的朋友就说，你们家的茶籽怎么那么麻烦，还要自己去捡，他从地上去捡，然后他们那边都是从树上摘下来，直接拿回家晒的。我们这个品种不同。那种大个的茶油，那种杂交大个的油的，他们都是从树上摘了之后拿回家晒，完全不一样的品种哦。所以那个剪法也不一样。我头发剪短了，你还扯我的？我这么背的汤圆，我感觉我这个被勒脖子了，我这扣子要解开，要不然我喘不了气了。走，汤圆也上山去。太阳出来，我爬山。不背人上山都很难爬了，背个20斤更难走了。休息一下。嘿嘿，你看这是别人家的地，别人家的茶籽也蛮多，今天掉了好多。哎呀，花。断了吧，怎么了？哎，不到了！哎呦我的天呐！先坐这里休息一下先了。哎呀！这一大片全是我们家的。我发现有好吃的。咦？野葱又长了，你？野葱开始长起来了。哎。还得等它大一点先。哎，可以摘了。现在才嫩，等一下摘一点了。我们的茶籽掉了，茶花也掉了。每年的农历9月份开始开花，你看，果实还没有掉的时候它就开花。现在果实掉完了，它也差不多掉完了那个花。没掉好不好？有些掉，有些没掉。没有掉的那些呢，很容易有那个，就经常会有那个什么蜜糖在里面，会有那个蜜蜂来采蜜嘛，里面就会有那种甜甜的蜜在里面。看这些有没有呢？嘿嘿，看到呀。这个没有，这是花，茶花。这个真正的是茶花了，不是那种茶花。诶，这个有蜜糖呢，这里面有蜜糖，一滴蜜糖，看到没有？这就是正宗的那种小籽茶油了，小籽茶树了。这个是茶籽呢，很小很小个。你看，像这个它裂开了，这个已经掉了2瓣，它掉了1瓣。那一般有2瓣或者3瓣。它熟了，它就掉地上去。来，这些已经掉光了，这个还有个籽在上面。这个有4瓣呢，很小个，对，就大拇指比大拇指大一些，有些比大拇指还要小。这些树都是很古老了，因为这品种很老嘛，有好几十年的这些树了，所以都是老籽茶油树了。这些茶籽树有一些有好几十年了，这边外面这些要嫩一些，就是要年轻一些。这个有20年了。这个这些要年轻些。底下那边有一些60、70年、50、60年都有，就都挺老，但是它都长不了很高很大。底下那些很老，好多茶树都下面慢枯死了，老死了。它几十年了也不见得很高哦，要是种别的树20年了还不。得起。种这样，种花这样呢。
70年了。70年，跟我同我那个大姑的年纪一样，70年了。哎，哎呦哎呦！这就是我们的小紫茶油了，你看，这么点大。嘿嘿，有一些也比较大个，像这种是毒茶籽，但是小个的多，偶尔有几个大的在里面，全是特别小的。你看那么小，像那米锥子一样，有一些。我的天哪，这几个特别小。这么多茶油，我们要捡到什么时候才捡得好？端饭上来捡算了，我们下次。他捡过1次，又要捡1次，总共要捡过3次，知道吗？那树上才钓完，都有些还没钓完呢。捡一批又一批。我有一个想法，啊？我有一个想法，呀。我想到这里来烤肉吃。我想可以端饭上来吃，拿锅上来。拿锅上来也可以。以前你们这里不是有个棚吗？还在不在？对。就在那个棚里面去，生火炒菜吃，懒得回家了。还有水。端上那边翻过那边不是有水吗？还要翻过那边。嘿嘿，汤圆，圆圆，你不要撞到头了啊！都是这么小个，难搞哦。我站都站不起来，我不敢站起来。你看刮到了脸，你看到没有？刮到了，被受伤了你。伤了。你受伤了，宝贝。我要找高的地方来捡。你受伤，你还笑？我还以为他撒娇呢。一直在哭。会画一条，还好没有割破皮。哇塞，这个地方好多哟！你看，你来看。这样子的茶籽捡的才过瘾吗？太小了，过瘾。小是小，你看我一个手这样可以抓好几个出来呢，不用一个个的捡呐，你知道吧？少的地方我要一个个捡的，这里两个拿起来的。看这里，用手一抓，来，这么多个，是吧？下面广播都听到了。还有这陡坡，这些都是很老的树了，70多年的树了，70多年它就长这么小一棵，现在有好多都已经枯死了。你看，哎，这些密密麻麻的，好小，比手指头还小，密密麻麻的。这过去都不知道要剪多久啊！而且还很宽的，还从这里到里面很陡的。哎，这里也多，满满的，这地上也多，也全部密密麻麻的。你看，3个人的成果，1个上午，有1背篓啊，没满。还有啊，那里还有一篮呢，反正有1背篓，1背篓也只有几十斤了。这好多都是光的也在，有点。到时候还要选的，晒的时候还要选的。整，中不中？
40多斤。哎呀，那又多到位。冷是不动了，风一吹它又掉了。走走走走走。现在出门碰到人都会问：你们家捡茶籽了没有啊？中午吃了饭，下午再来。